安装冷却水弯管，装上带 O 型圈的冷却水弯管，旋上螺栓并拧紧。在插接管的装配面上涂一薄层凡士林，将插接管装入水道中，安装冷却水弯管并拧紧。在 O 型密封圈上均匀涂抹凡士林，安装到冷却水弯管中，装入冷却水管。3. 拆装节温器，拆卸节温器。松开节温器弯管的3颗固定螺栓，拆除节温器弯管，取下节温器。安装节温器，选择适合的节温器，在节温器外侧放上密封圈。安装节温器，注意节温器上的通气孔应在正上方。用螺栓固定节温器弯管并拧紧。拧紧力矩30牛米。4. 拆装节温器壳体，拆卸节温器壳体。松开节温器壳体固定螺栓，共计6颗。取下节温器壳体，拆下插接管。安装节温器壳体，在 O 型密封圈上均匀涂抹凡士林，在接插管上涂抹凡士林。依次将节温器壳体垫片、节温器壳体安装到缸盖上，